异星引力。我们先讲异星引力的话，我们等一下从罗根，然后再一路讲到我们那个啥红毯的事情，这样。哎，异星引力有人有知道这部片吗？今年的一堆异星名字，对，俄罗斯电影，俄罗斯电影，对，他还蛮有趣的。我那个阿平也去看过，对，你有没有要先讲补充什么？没有，因为这一片其实他那时候推出预告片，那时候我就有看到啊，对，蛮久的，那预告片刚出来，哎、欸，我就发现哇，俄罗斯也拍这种。好像是那种外星人入侵地球题材嘛，对，好像以前没看过俄罗斯会拍这种题材，然后就哎、欸，一时间就印象蛮深刻的，对啊，然后看预告我就觉得哇靠，这个场面搞得好像也是真的很大，特效做得不错，那光一看预告片那个特效的水准，对，他的场面是真的不错啊，我真的觉得他场面就很有印象啊，因为他那个预告片就是把刚刚那一开始那一艘太空船。坠毁的那个场面，预告片就一开始就出现了，对对，然后就让你印象就很深刻，后来就知道就有记住说俄罗斯要出这一部片，这样子。我其实觉得这个有趣的就是，其实俄国人啊，俄国人这几年来看起来电影工业其实做得还不错，对，然后 对，然后台湾其实又有片商开始进他的东西。对，就是，所以我们其实可以看到跟美国不一样的观点，就是同样的类型，然后不同国家观点，这样。对对对对对对。然后，对，这一点是蛮有趣的，不是说有趣，不是说同样这种题材永远只能看美国拍的那种他们的角度去拍的，对，的表演演绎的方式。对，这部片我其实看得很开心，可是那时候光看预告，我完全不知道说后来实际看是这样子的剧情。光看预告片看不出吧。而且我后来也没有再去研究说到底它实际剧情是什么。所以我看的时候，哎、欸，对啊，完全跟我预期的是不一样的。不一样，跟你想的不一样，那完全不一样。对啊，没有，只有到那个就是我讲预告片会出现那些场面，是我们已经先知道会有这些场面。对对，但是这个场面之后，怎么发展完全就没有。完全就不知道，而且跟我想的完全不一样。我做一个推测哦，因为其实再怎么讲，它都是俄罗斯电影嘛。对，其实对，在全世界只有好莱坞可以真的做到哦，满满的都是非常大量的特效哦，真的做叠出哦，整个很精彩的两个小时的剧情。其他国家的电影工业目前都还没有办法有这种可以达到像好莱坞从头打到尾这样。对对对，所以我基本上我猜测就是。他这部片其实应该是以剧情为主，对，应该我猜测应该是这样。他精彩部分，他精彩部分，然后就是我们在预告上看到这几个，像我刚给我看到说这是史达林格勒的导演拍摄的嘛，他那个他的史达林格勒我有看过，他就是拍那个俄国二战时候，对，他的史达林格勒被德国围城故事的那部片，对。那部片基本上也是以文戏为主的，然后它有一个特点就是它，虽然说是俄国电影，但是它的那个视觉非常漂亮，对，它你会觉得说哦，它是那个导演完全是追随那种查克·史奈德或是那个那些好莱坞很重视那种。你说他那种那个特效的时候，他的那个构的那个运镜啊，然后对运镜，还有那种那个画面的美学啊，画面美术啊，对他很比较重视这一点的。然后剧情，史达林格勒的剧情就稍微弱一点，他就是技术层面还不错，但剧情就是有点马马虎虎的感觉。然后然后但是这个导演的他老爸，他的老爸是指导过那个《战争与和平》，非常经典，代表苏联。得到奥斯卡战争与和平导演的儿子吗？哎、欸，是战争与和平吗？还是那个？但是对，是战争与和平的导演的儿子。对，他们是整个导演家族、演艺家族这样一脉相承的、啊。那个战争与和平当年场面是超大，是真的哦，直接在整个俄罗斯大草原堆满了上万个士兵，然后模拟那个拿破仑攻打俄罗斯的故事，然后那个就真的你可以看到整个一望无尽的大草原。然后整个大草原上面就是士兵从这边，然后一直站到地平线那边，站到地平线哦，发动军人去支援的，对，发动军在从地平线那边的那个军队就
一步一步完完全完全宣向往画面另外一方方向走，那个是只有在那个时代才办到这种事情的。对，那反正这么伟大的导演，然后他生出来儿子，然后现在在拍这样子的电影，这样。他这片成本只有630万美金，630万美金，嗯、对，1000万美金都不到。其实这部电影啊，他也是获得了俄国的那个军方协助了。对啊，所以你会看到他里面普丁有出来，普丁，但是普丁只有一开始啊，对，普丁跟川普都露了一下脸这样，但是只是一个那种广告，就是那种新闻的那个画面把他拉进来这样子，对，但是这部电影，我稍微聊一下好了，这部电影真的很有趣，因为他其实也是在讲一个外星人进来的故事，其实有点像是当金星暂时停，不是当金星，是基努里维演的那一部，那叫什么？地球停止转动。当地球停止转动，有点像是那样子的故事剧情，但是呢，是俄国人的观点，知道吗？这真的很有趣，知道吗？因为当俄国人的观点跟基努里维有什么不一样啊？哦，很不一样哦，超级不一样的。你看他，好奇啊，这故事一开始就让我觉得超有趣，因为就是观点的不同造成这部电影，然后对我来说有很有娱乐性，你知道？你知道一艘太空船，如果在美国的电影世界，它一艘外星人的太空船到地球，你知道以美国人的观点会怎样？他们不会去打嘛，他们一定就是观察再观察嘛，对不对？通常都是监控嘛，即使是 ID4 这种电影，它也是监控嘛，对不对？然后虽然内部一定会在那边吵说要打还是要谈什么之类，但是一定不会出手嘛，对不对？但是俄国人就不一样，俄国人二话不说立刻派战斗机直接把他打下来，你知道吗？真的是超屌的，他们连问都不问，你知道，直接从那个战斗机就派上去，然后从那个俄国的那个军队那个支援有没有？所以他们的那个航空母舰就有出来，实体就拍的，然后就直接飞出去这样，然后看到俄国，然后只看到那个太空船在这边。二话不说，飞弹直接就打出去，然后那艘太空船就坠毁了，很有趣。如果那个外星人是和平使者，要怎么？对，没有这部电影的外星人就是和平使者，所以他二话不说就直接把他打下来。所以这部电影的特色就是跟美国电影一直都真的是不一样，你知道吗？然后跟你废话就对了，对，不跟你废话了。而且俄国人的那个电影最后的不知道他是和平使者啊。俄罗斯军方政府，然后一般人民都不知道他是和平使者、啊。这部片的主要的主旨是沟通这件事情，互相理解这件事情。对，但是他这个框架还是建立在我俄国人强大无比的一个概念，你知道吗？我是因为这就是我说，你可以从俄国的价值观去看这个事件，就完全跟美国不一样。美国人会去在那边说哦。美国人比较，我觉得，与其是说那个样，美国人其实还是很大美国主义啦，但是他们会比较伪君子一点，知道吗？但俄国人不一样，你知道吗？完全透露出他们的那个自信，知道吗？没有啊，这就可以对照，入围奥斯卡，多项的那一部嘛，他们也是一开始都在观察、对，你说异星，你说另外一部异星嘛，那个叫什么？异星入境，入境，对，对啊，对对对，没有，那异星入境其实基本是很类似的架构啦，只是他们最后要讲的东西不一样。那这部片真的，他你知道，他很多事情你知道都是感觉起来到最后其实都是俄国人自己搞的，因为战斗那架那个什么外星的太空船就是被击落以后，然后坠毁，然后就砸穿那个很多那个民宅，你知道吗？大楼，对，然后死很多人，然后接下来俄国政府当然是不会把这件事情告诉大家嘛，所以那些居民就非常生气。就以为是对，以为是外星人动，然后就想要把外星人赶出去这样，然后觉得那些军人要保护他们这样之类的。为什么你要保护外星人？我们要把外星人杀掉啊，赶走啊，是他们害死我们这么多人什么之类的。对，那个故事就是这样子进展。然后里面也有提到说，哦，我们是要跟他沟通呢，还是要消灭他们？当然也有这种对话。可是那个沟通的那一派的那个回应也超好笑的，我觉得他问他说什么呢？就是他们回应说。要干掉他们，要把他们全部消灭，当然是没什么问题的。但是他们难得到我们俄国境内来，然后来我们这边做第一次接触，那个什么，我们如果杀掉他，那个政治效益可能没办法估计。所以我建议还是先看看那个他们要干什么之类的。所以言下之意是什么？他没有担心他们太强，你知道吗？直接就是要就觉得要杀掉他们真的超容易的，就是我
然后里面也有一段对话，就是当后来外星人去，就是遇到他们当地人。其实这部片的外星人很有趣，是长得很帅的花美男，所以我才说他可能跟《激怒》里面那部片很像，然后还讲俄文哦。对，然后，不是原型文字、哦、不是原型文字，完全讲俄文。然后那个跟那个女主角是可以沟通的这样子，然后所以他跟女主角聊天的时候，女主角丢一句话给他，我一听也是觉得超好笑的。女主角跟他讲说：“算你们倒霉，早知道你应该降落在芬兰。”然后我就觉得，就是这部片整个就是你可以感觉从这部片去感觉到俄国的国情。你知道吗？就什么国情，就是当地民风强悍，所以当地人那个什么，跟那个军方很容易就起冲突。啊，军方镇压都是学生呢、欸，对，都学生啊。然后军方不听老师，老师劝阻都没有。对啊，对啊，就直接有点像我们那个三重新庄一带的那个民风强悍，你知道？要烙人就真的烙人，就是那个汽油弹什么都准备好。对，然后那个军人镇压他们，真的也不手软，直接警棍就这种头上打下去，你知道吗？就是跟我们平常看到那个维持和平的那个美国电影是完全不一样的概念。为什么感觉班明珠对三重新庄特别有感觉、啊？没有，就住三重新庄这一带啊，对啊。好啦好啦，我提到俄罗斯，虽然说哦一样是金发碧眼，但俄罗斯它整个文化脉络的确是跟西方社会是不太一样的。它完全是另外一个世界，它完全是另外一个世界。虽然说一样是蓝眼睛、金头发、白人，但它。对，有些文化论者会认为，会觉得它比较像是蒙古帝国，而不是那种大英帝国的。这对，所以俄罗斯的人是完全，他们对什么权利啊、义务啊、威权啊，他们的概念跟西方人是完全不一样的。所以这部片应该会有一些很妙、很特别的地方，可以很值得去探讨的。当然，我也要去先要打一下预防针，说你不要以那个美国电影的那个的。的那个什么立场去看这部片，如果你用美国电影的立场去看这部片，你会觉得很囧，说怎么会这样，这不可思议的啊，怎么会这样子呢，这是烂片、啊、没有，不你不能够这样想，你一定要放空，然后告诉就是在这样子的一个社会里面，他们要探讨的是什么东西，其实他们还是要讲，还是主体还是在讲爱与和平，还有跟互相理解这件事情，因为他其实是也是从另外一方面，他是要探讨说你们俄国人，我们俄国人民风如此强悍，看到什么都直接就打了，固然值得骄傲，固然值得自信，但是其实也造成非常多的误会。对，他其实是在讲这个东西，对，还不错啦，我真的觉得还蛮有趣的，而且他的特效虽然不是很多，但是每次出来的时候，我其实都觉得是及格的，没有让人家觉得哦很久还是什么那种对穿帮，或者是说那个做不到位，对对 对，就是他该做的都做的还不错，对，就是。虽然它的确不是很长，但是都没有问题，这样。对。